现在美国这个通胀确实是挺严重的，朋友们也没太细谈，就是说你每次去商场，你去买东西啊，那价格的蹭蹭的就上去，食品价格，当然汽油也是，然后呢就买什么东西都是价格特别贵，所以现在是明显的上了，真是，呀，感觉10%、20%的，反正是比，当然官方的统计数据我倒没怎么看，反正是挺高的。而且这个是持久性的，它不是一个简单的就是什么供应链的问题，这个应该就是因为你看在2020年、2021年美国砸钱嘛，给每个人发那么多钱，给那个企业给他们贷款，海啸式的那种注水，当时担心的就是经济崩溃啊，所以呢他们当时撒钱撒得非常多，但是你把这些钱撒出去了，但是你食物并没有改变啊，你生产主要还是进口，因为美国现在比较空心化，那么它在全球购买这些物品啊，所以呢这个造成的通货膨胀，这个是一个，我觉得这就是这次通货膨胀应该是新冠的后遗症啊，这个不是医学上的啊，是经济上的后遗症啊，暂时早期有一些供应链的这个问题，但是那个问题啊，很快基本上就解决了啊，所以现在恐怕很快也会出现是相反的，是就是生产过剩啊，因为当时大家都顾着要赶快抢物品，所以看起来有一个暂时的这个兴旺，供不应求，但是很快库存也解决，供应链的问题也解决，现在就发现是有点卖不出去了，所以一个是非常奇怪的一个现象，一方面是通货膨胀，一方面是生产是下降，所以呢已经是两个季度啊 GDP 增长已经是零了，那零以下了，是负的，但是在老百姓身边的通货膨胀是挺明显的啊，挺严重的，这个应该就是一个新冠的在经济上的后遗症，所以呢就是俄乌战争呢造成全球的这个能源危机，这真是一个雪上加霜，所以是叠加在一起。但是呢其实啊，在新冠出现以前19年，当时经济已经开始比较疲软了，当时美联储就开始降低利率，要刺激经济啊，所以这个经济萧条的前兆已经开始了，只是新冠给它来一个突然的打击啊，所以呢当时呢为了刺激经济呢大量注水，所以呢经济没有真正垮下去，人们总是马后炮啊，说你当时应该提前这个缩水防备这个通货膨胀，但是你想想在半年前个别人说来着，说是这是一个会造成严重通货膨胀的，但是你当时美联储确实心里没底儿，所以很多人都是事后诸葛亮，没用的啊，没用，当时呢他们确实还对经济情况看不清楚，所谓的没有及时的缩水，但是你要说缩水的话，那经济危机又紧跟着来了，所以他现在是很难两边都顾着，就说经济萧条原来是靠的办法就是赤字还有就是灌水，现在赤字灌水都用了，经济还是要萧条，所以这个恐怕是一个要回到70年代的那个滞胀啊，所以这个结局怎么样现在还难说，恐怕还得一场比较深刻的经济危机，因为本来19年就已经出现的经济危机前兆没有真正的去克服它，资本主义的生产它最害怕的不是资源的枯竭，而是生产的过剩，因为任何资源的枯竭会使得具体的垄断资本有可能破产，但是会给新的投资机会，造成新的投资机会啊，你比如说石油突然没了啊，全球没有石油了，那新能源就腾腾就发展起来了啊，所以资本主义怕的是生产过剩，是卖不出去，它为什么卖不出去呢，就是因为它的生产的产能扩张远远超出了这个工人阶级的消费啊，所以这是资本主义一个
根深蒂固的经济矛盾，所以人们有好多人老是把这个全球变暖呀，这个还有什么这个资源的枯竭呀，认为是会埋葬资本主义。其实它在资本主义，它是在灾难面前造成机会啊，因为自然界的任何灾难都是某些人赚钱的机会啊，所以在资本主义它确实不怕枯竭，不怕短缺，它怕的是过剩卖不出去啊。所以这一次通货膨胀呢挺有意思，这次通货膨胀跟以前不一样，以前通货膨胀都是因为生产旺盛造成供不应求啊，造成价格上涨。还有一点呢，就是主流经济学或者是媒体经常把这个物价上涨归结于工资上涨造成的，他们是完全把因果关系给颠倒了，不是因为工资上涨造成物价上涨，而是相反，因为在资本主义社会，主动权掌握在老板手里，掌握在资本家手里，所以呢，之所以工资会涨上去，就是因为劳动力市场紧张。劳动力市场紧张有几种可能性啊，一个是这个经济旺盛，供不应求，那造成劳动力市场紧张，或者现在有个另一个情况，就是因为劳动力大量退出了劳动力市场啊，就造成了它叫 Great Resignation 啊 ，resign 就是辞职啊，是一个大辞职潮，所以呢，大量的人呢，他退出了劳动力市场。至于为什么退出，现在还不是有特别清楚的结论。一部分是新冠造成的啊，就是有人有病啦，或者是丧失劳动能力啊。新冠的长期的后遗症，但是还有一部分就是因为大家比较担心啊，你要上班了，要接触新冠，原来去挣点零花钱的就觉得这个不值得啊，但也会有风险。再有呢，就是如果自己有孩子啊，这个家里有照顾老人呢 过去可以兼顾，现在呢就怕你外边打工，那回来把这个新冠带回来啊，所以这都是一些我的猜测啊，这个不是经过这个调查研究的。当然还有就是咱们上次说过了，就是很多人经过两年20年21年的这个期间，他们发现了自己啊不需要这么内卷，他觉得卷了半天其实自己的生活质量并没有提高，因为你想想，你为了好房子，为了好车拼命的卖命，结果你发现其实生活质量并不好，在家里边从事自己喜欢的或者是跟家人在一起，其实它的价值更高，所以很多人呢宁愿少收入也不愿出外打工啊。所以这个右派就说因为福利太好了，砸钱给那么多钱，其实那个已经经不起推敲了，因为现在那些福利早没了，也就半年多了，造成这个大量的劳动力退出了劳动力市场，招人难招，难招，所以呢经济下滑，但是打工人的人数下滑更严重，造成看起来现在劳动力非常紧张，但是呢工资上涨主要还是要反映他生活成本，所以呢先是有通货膨胀，一般来讲还是通货膨胀造成了这个工资上涨，而不是工资上涨造成通货膨胀。总的来讲，就是因为工人阶级在资本主义社会里边，他最多是用脚投票。当然你说大量的工会啊组织罢工啊，那个也是对物价上涨的一种反应罢了。所以一般来讲，资本主义社会里边工资上涨是滞后的。所以通货膨胀的一些直接的感官就是物价上涨的非常厉害。再就是跟朋友们亲友们去交流，现在是确实是劳动力短缺，为什么现在还没有一个明确的答案。今天到此为止吧。